隐藏在树林内的这间平原里头的环境接近大自然，在这用餐体验很不一样。早上可以在这里吃点心，每一笼都是真材实料，真的很用心。点心摆登100多，无论是邪恶的流沙包还是巨无霸点心，你都不可错过，口口都是满满的分量，特别赞。到了傍晚时分，这里还有火锅料理，超夯的椰子鸡汤锅，不 try 不行，椰香味十足。这个汤底搭配跟任何料理都是非常好吃，非常合理。选择繁多，还有新鲜大虾、鱼片等，给你慢慢谈。来这里吃火锅，猪肉片虾滑哪有缺席过？虾滑 Q 弹 juicy， 猪肉片肥瘦均匀。他们也有自制的原食鲜虾水饺、特制猪肉丸、酿竹笋等食材，喜欢吃什么酱料也能自己来。搭跟火锅食材，你一定会给个 like。不止如此，如果说跟一大班朋友来吃火锅后，直接走去后方的好运集团吃吃烧烤、喝喝啤酒、chill一chill。小编特别推荐的是这款麻辣金凤鱼，吹口之余还带点香辣，吃了很过瘾。要不然也可以来份麻辣小龙虾，火候十足，炒起来就是特别香，色香味俱全，肉质更是弹牙爽口，好吃到没得闲。刚从蒸炉拿出来的柠檬蒸沙白，这个吃起来就有点泰国响脆的口感，非常开胃啦。主食的部分就有这个葱油辣面，不想吃辣的也有葱油面，两款吃起来都很美味。重头戏来啦，烤串系列不点就对不起自己，每一串都烤到特别入味，感叹画面就一直流口水。还有蒜蓉三杯，蒜蓉清口，海鲜的鲜甜味夹带着香辣的蒜蓉酱，吃起来就是赞。跟朋友你一串我一串，这样还不够爽，再来一瓶啤酒，这样下来就能畅聊一整个晚上。